老板娘速度超快，不用十秒钟就能包好一颗水饺。内馅有高丽菜、韭菜和猪肉，价格超便宜，一颗水饺只卖3块钱。他的水饺都很便宜啊，超佛心的。别拍照，别拍照啊，给小嘞。一早内用区就已经快客满，水饺直接用大锅子煮，因为几乎人人都点水饺，除了好吃，一颗3块 ，CP 值真的很高。外面几乎已经吃不到，猪肉价格狂飙，但老板水饺不涨价，成本自行吸收，霸气回应，要让客人不用花大钱就能吃饱饱。单单一句话就是福利多消灭。超佛心的平价美食，还有嘉义这一摊鸡肉饭，可以一口鸡肉饭，再一口鸡肉炒饭，双拼口味一次满足，炒饭、鸡肉饭、卤肉饭3选2，双拼价40元，如果单点只要20块。如果涨价了，那鸡肉涨一点点，利润没有那么多，也没有关系的。老板靠薄利多销，因为大多客群以学生为主，所以贴心不涨价，用铜板价格吸引客群，帮客人省荷包。这台南嘉义综合报道。海皇鲍鱼干贝 XO 酱，这个你只要加上一瓢，味道马上升级。它蛋白质是鸡肉啊，是牛肉还有虾的3倍，更是呢矿物质远高于鱼翅啦、燕窝之上。赶快上快点购，输入我的推荐代码 CTI 627就可以享有折扣优惠哦。